那你要站在我这边。魏无羡眨巴眼睛，他需要蓝副总做后盾。蓝忘机点点头，进去吧。再亲一个。魏无羡嘟着嘴撒娇道。蓝忘机捧着魏无羡的脸，像盖章一样在魏无羡嘴上吻了一下，仪式感十足。魏婴，进来一下。内线电话里响起蓝副总熟悉的声音。魏秘书放下手中的事情，准备去蓝副总办公室。有什么事呢？今天明明是让新来的聂怀桑送文件，有问题可以问他吗？蓝副总秘书室新来的聂怀桑似乎很有背景，连忙碌的魏秘书都有听说，但至于背景有多强大，魏秘书并不知道。只是能直接指定来到蓝副总秘书室工作，必定不是一般人。蓝副总秘书室一直只有罗清扬和魏无羡两个人。罗清扬基本只负责给魏无羡打下手，从不直接处理蓝副总的事务。或许是男女有别，总是坐在办公室，不会跟着蓝副总出门，更别说去蓝副总家了。说起来，秘书室里挑大梁的还是魏无羡，不仅负责蓝副总行程安排，起草各类文字材料，陪人出席各类酒会，还要起早摸黑照顾上司的饮食起居。作为蓝副总秘书室的全权，魏无羡也想过自己不可能一辈子待在这里。正好这时聂怀桑来上班了，都是男生，蓝副总应该不会介意。于是魏无羡就将送文件给蓝副总、印资料、整理档案之类的事情交给聂怀桑来办。魏无羡轻轻敲门示意，待蓝副总应声后便推门而入。怎么了，蓝副总？魏无羡问。文件数据有误。蓝忘机将文件摊在办公桌上，很是不悦。不会吧，这是我做的资料，数据详细核实过了呀。魏无羡觉得奇怪，他走过去一看，一眼就看出是聂怀桑将去年数据材料给弄混了。抱歉，蓝副总，是送错文件了。魏无羡从没犯过这样的低级错误，当然也默认别人也不会犯，赶紧拿起文件准备去换。你自己送。蓝副总对着魏无羡的背影说。好的，蓝副总。魏无羡回头应道。魏无羡回到办公桌，将文件重新打印，又反复确认了几遍才送过去。蓝副总事后也没说聂怀桑什么，只是看向魏秘书的眼神总带着些许责备。魏无羡战战兢兢度过一天。第二天一早，因为直接要去分公司开会，魏无羡便让聂怀桑一起。蓝副总今天心情本来挺好，但一下楼，面上又是阴云密布般的冷峻。熟悉的餐桌旁站着熟悉的魏秘书，魏秘书旁边又是那个聂怀桑。蓝副总，早啊。魏秘书招牌早安问候也没有起任何效果，蓝副总仍是冷冰冰的模样。蓝副总整个用餐过程都没说一句话，魏无羡和聂怀桑也不敢吭声。默默吃完早餐，三人一同乘车去会场。蓝忘机和魏无羡照例坐后排，聂怀桑只好坐上了副驾驶座。上了车，有司机在，聂怀桑松了一口气，便与司机攀谈起来。蓝副总皱着眉头，不轻不重叫了一声魏秘书。怎么了，蓝副总？魏无羡正在和主办方确认会议程，一点也没发觉蓝副总面上不高兴。聂怀桑为何会来？蓝忘机低声问。不是一起去开会吗？魏无羡有些疑惑。你在就可以。蓝忘机冷冷地说。不是要熟悉秘书室工作吗？当然方方面面都要熟悉呀。魏无羡笑着说，将议程调出来递给蓝副总看。不用那么熟悉。蓝副总接过平板，语气闷闷的。前排，聂怀桑正和司机聊得火热。他刚来，过一段时间就好了。魏无羡也希望有人能分担下自己的工作。蓝忘机叹了口气，直接对司机说，去公司。蓝副总，去公司干嘛？魏无羡惊讶道，去开会的时间虽然充裕，但回公司晃一趟，怕是会迟到。只是在公司门口停一下。蓝忘机淡淡的说。为何？魏无羡看了一眼手表，更加不解了。怀桑要回去。蓝副总言简意赅。我要回去。聂怀桑惊讶的回头。对，你要回去。蓝副总一字一句道。从对蓝副总的了解来看，他并不是讨厌聂怀桑这个人，这一点魏无羡很是清楚，但他就是不让聂怀桑直接处理他的事务。魏无羡很无奈，但也很快将这事抛在脑后。
因为聂怀桑很多时候确实有些不靠谱，工作上迷迷糊糊，总是犯些低级错误，问他个事情也总是一问三不知，魏无羡只好让罗清扬多把关。几天后，他才知道原来聂怀桑的哥哥是清河集团的聂董，和蓝曦臣交情很好，因为看弟弟天天不务正业，又没时间管他，便将人送到姑苏集团锻炼。但聂怀桑打定主意就是来混日子的，蓝曦臣太好说话，便让他来蓝忘机这里。毕竟蓝忘机这样年轻有为的副总，是这些同龄富二代中的楷模。可惜蓝忘机压根不想理他，更不想聂怀桑插手他的任何事务。不过，即使是聂怀桑这样的人也是有优点的，就是能喝。曾把魏秘书都喝倒的人，确实也算个人才。正好，今晚蓝副总有个酒会要出席，魏无羡便打主意让聂怀桑同行。但他知道擅自带人去，蓝副总会不高兴，于是他打算直接谏言。